计算门我真的飘了，硬装的时候没觉得，软装这么一搭，看见这个漂亮的小家，我的老婆说再嫁给我10000次都不后悔。来给大家炫耀一下，成功男人会买些什么？争宠8大件。首先买一个好看的门铃，老婆进门召唤哈利波特就开了。家里的灯都是会看颜色的，老婆怕黑，走到哪灯就亮在哪，人走灯灭，一声小爱同学就能搞定。小爱同学，打扫厨房。吃饱了，客厅秒变消失基地，电视还能分身陪老婆打游戏。吃完饭碗全部交给洗碗机，再也不会因为洗不干净碗被锤了。想喝水时也不用自己烧水，秒出热水。地也不用自己拖了，扫地机器人就可以解决。累了直接给老婆打造一个私人影院，饿了连门都不用出，直接给老婆搬了一个24小时营业的家庭超市，再也不用跟家里的大冰箱抢菜的位置了。饮料、酒水都可以塞得满满当当，下面还有一层能放水果，晚上自带朋克氛围感，还能给老婆当背景拍照，两人舒舒服服在一起打打游戏，听听音乐，一天的疲惫都消散了。这样的家买不完，根本买不完。